师傅，你这个一天现在要装多少台啊？你们美的？今天差不多有10台。10台？从早上忙到现在了。对。还后面还有吗？后面还有2家，不是3家。2家3家。对。星期六比较忙，平常不怎么忙。现在夏天估计快过了，也是高峰期吗？还是前2个月高峰期跟那个？前2个月高峰期。前2个月高峰期。对。像7月，今年7月比较忙，去年6月忙，今年热的比较晚。今年热的时间长呀。热的时间长，但是热的比较晚。你们这小区来装过吗？这个小区我没来过。没来，这个地方不好弄，你知道吧？这个地方还好吗？这个不叫问题。不叫问题。别的逼的还能装。是吧？对。主要这边口太小，都得从那个里面出去。这个多少重啊？也有个60斤。帮忙看，帮忙拿。有60斤。5、60斤。哦，也还好。不能长时间拿。50多斤。不能长时间拿。50公斤啊？没有50多斤。50多斤啊？对，大概在67、8公斤。对，好着好。我比你重。还好吧，这种小空调，那3匹的都一样的。一样的。都一样的，干习惯了，你怎么拿都是它。3匹的空调也这么重吗？不会吧？3匹的比较大，但是重一点。重一点啊，锅高一点，对吧？高一点，然后长一点。哎呀，希望今天。这个小区是确实第一次的，这个楼层高。对，楼层高。感觉带劲。这个楼层主要是高又不是特别高，矮嘛又不是特别矮。如果再高一点就好了，可以隔成2层。对。这个不上不下有点。还好，我感觉比那种看着要这个矮的要压抑。那种压抑是吧？就一般可能吊个顶什么的，2米就这样子。这种楼层高的看着还是舒服。舒服。这片就这个地方，楼层高3.5米。我没有教，我也能。另外一个师傅下去拿什么来？拿东西去。拿东西去了。管子有可能差一点点。管子啊？那怎么办？要接吗？肯定要接，可能要接这么多。会漏吗？漏不会漏，这个你放心。不管有什么问题，6年保修。6年保修。这个都是没问题的。我就拿一个这种。这个电脑家用够了吧？你觉得？够了。够了。为什么那种我们你们是美的的对吧？我们到那个什么美的智慧家那个线下门店去问的话，为什么像这种空调会贵好多啊？同样的，网上跟这个贵了好多。网上这个它只是需要有个仓库，它可以发。你想他网上他开个网店又要不了多少钱，你租个门面不要钱，人工不要钱。所以它贵的就是门面的钱了。对呀，它什么东西都一样的了。东西都一样的。他们说东西里面会偷工减料，什么铜管呀，什么东西都会把你少几个，然后材料把你换掉。不会的，这个都标记了出来。这个都一样的。型号一样。这个都一样的。你想你自己开个门面，你如果开个店，你也知道，你房租不要钱，什么不要钱？房租、人工、水电。对呀，这东西不都要加进去的？那线下店现在没有存在意义了嘛？那你没办法。但是线下对那些老人啊、岁数大的那些人还是可以的。年纪大的主要服务年纪大的。对，他们不喜欢从网上买东西那种人可以的。那种人都60以上了，我估计。也差不多。60以上的估计找儿女买了吧都。但是线下店也可以吧？也可以是吧？他们那时候60、70岁的人，他们年轻的时候，那正是线下门店发展最好的时候。苏宁啊，然后之前那个什么黄光裕的那个什么，国美、苏宁对吧？像这种线下门店都很好的，生意很好的，之前没有网络那么发达的。你们这专一台，你们拿提成的还是拿固定工资的？像你们？拿提成的。拿提成的是吧？我们专一台就50、60块钱的。一个人50。一台50、60的。